各位弟兄姐妹，大家主日平安。平安。我们一起站立，我们来敬拜我们的主。在今天要与主来同桌，因为他是复活的主，他是复活的主，才能够带给我们永恒的生命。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宣告说：主复活，我才有明天的盼望，我才有永生的盼望。来，手借给我来。复活，复活，哈利路亚！复活，复活，哈利路亚！复活，复活，哈利路亚！基督已经复活，得胜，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基督已经得胜，荣耀，荣耀，哈利路亚！荣耀，荣耀，哈利路亚！荣耀，荣耀，哈利路亚！基督已经得胜，荣耀，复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基督已经得胜，荣耀，荣耀，荣耀，哈利路亚，荣耀，荣耀，哈利路亚，荣耀，荣耀，哈利路亚，基督已经荣耀，基督已经荣耀，基督已经荣耀。基督已经荣耀，基督已经荣耀，把手将荣耀归给我们主。我们要献上我们的感恩，来到主的面前，承认我们是领受他恩典，并且我们有一些的软弱跟亏欠哦。我们一起用主的话来宣告说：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小子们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的罪借着主名得了赦免。我们要献上我们的感恩哦，认识这位主是牧者，就是喂养你、供应你、引导你，是平安、保护、医治，还有为我们征战，在敌人的面前为我们征战，摆设宴席。他赦罪，最后是有永恒的救恩哦。所以我们赞美他好多好多这一些的恩典。我们也承认有一些的害怕，有一些的罪拦阻我们，所以我们不隐瞒我们的恶，求主来赦免。弟兄姐妹，邀请大家开口同声来赞美。同声来祷告，来祈求。哈利路亚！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感谢赞美你。你是我们的牧者，是我的牧者，是供应我、引导我，是平安。在我惧怕的时候，给我勇气；在我们病痛的时候，医治我们；在我们不知道如何走前面的路，你引导我们走义路。感谢赞美你，你的慈爱直到永远，你的信实直到万代。主，我们同声开口来赞美敬拜你，愿你所赐给我们资源能够好好来应用。天父上帝，你是我们的牧者，你是我的牧者，你不是只有我们父母、我们祖先的牧者，你更是我们每一个人自己跟你建立良好关系，你喂养我们、供应我们、医治我们、带领我们。你赏赐天上所有的资源，为敬畏你的人来效力。
感谢赞美你，让我们今天早晨的敬拜更认识你，也知道如何除去我们与神之间的障碍，让我们所感恩的上达天庭，让我们所祈求的从宝座四下，让我们每一个人大大张口就被大大充满。谢谢主，你知道我们的需要，所以你将日用的饮食来赐给我们，帮助我们不是只有单单求这些事，而是先求你的国和你的义，你就要将这些的需要赐给我们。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请坐。我们要为着我们的需要医治释放来祷告。我们继续用诗篇23篇第3节来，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为你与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在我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使我的福杯满溢。这就是我们的主在我们人生的道路，他为我们所预备的，好让我们能够面对一些人生的崎岖道路，然后征战、病痛，还有不顺遂的时候，这一些的资源都为了要帮助我们，不够的向他领受支取哦。所以我们邀请主耶稣成为我们牧者，在我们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来掌权做主。所以我们意思就是说，主耶稣，我把我的主权，我本来要自己做决定，我把我的主权交给你。有属神的思想，不要有自己的想法。我先求神的国，然后这些东西就要加给我们。这些的需要，这些的安慰，这些的医治，就要加给我们。所以你如果有需要，现在可以站立起来，为着你的亲人或者是你自己。那我们也可以坐着，在你不舒服的地方，你按手在那边来为自己来祷告，我们也为你来祷告。好，我们现在如果有需要的弟兄姐妹，你可以站立起来，我们同工会为你来祝福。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线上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你是我们的主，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谢谢主，每一次我们来到你面前，我们知道我们有特权，就是来祈求。因为这层的关系，所以让我们可以自由的来敬拜，来祈求，自由来代求。谢谢主，让我们奉你的名来宣告，你所有的资源都为你的儿女来效力。你所有的资源就是为了要供应你的子女日用的所需，帮助我们身心灵在软弱的时候有主你的同在。谢谢主，因为你日夜在看顾我们。谢谢主，主，我们要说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主，我们要说，当我们开口向你呼求的时候，你的怜悯、你的慈爱就供应下来。当我们病痛的时候，你是最大的医生，最好的医生。你知道如何来医治我们的心灵跟我们的肉体。谢谢主，每当我们软弱失丧的时候，主你就是定义要把我们寻回来到你的面前，保抱我们。谢谢主，每一次我们在祷告的时候，有时候真的是很难祷告出我们内心的心境的时候，你也赐下你的圣灵，用说不出的叹息来为我们来祈求。你如何爱我们？你这么爱我们，甚至在十字架上牺牲你的生命，流出宝血，为的就是要把我们从黑暗权势的手中来抢夺回来。谢谢主，
让我们用祷告寻求，也能够成为一个代求的人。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要为了主日来守望哦，今天有好多这一些的事情哦。那我们一起再次用主的话来宣告说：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岂不知我们身体是神的殿哦，不是只有这一个哦，我们身体是上帝的殿。所以你走到哪里，如果有神的同在，那里就是神的殿。所以记得，不要忘记神的恩典如何救拔你、引导你。我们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意思就是让主随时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同住同在。我们一起来为我们的个人的灵命跟神之间的关系，灵命关乎神的同在不同在。你能不能同住不同住？第二个，我们求神来赐福我们，有圣灵的感动，才能够认识、接受耶稣，成为生命的主。我在跟这些年轻人面谈的时候，有被我面谈过，都知道我会问你：你相不相信耶稣是复活的主？如果你不相信耶稣是复活的主，那不用来啊，不用浪费时间。因为我们没有永恒可言啊，就是因为他胜过死亡的权势，所以我们今天在这里花这些时间来敬拜他，我们才能够有未来永恒可言。为了今天有2个年轻人要坚信你，一对夫妇要信仰告白，一个小朋友刚出生不多久的要小儿洗礼。我们为他们来祝福、来祷告，让他们信心坚固。今天开始，我们有就任，有筹备夏令营、门徒列车，鼓励大家，你不知道怎么传福音，你就来上课。特别我要对这些长子来说话，如果你们不能够成为模范，你思想你的服事。我们求主来掌权哦。为了服侍团队牧者，特别为刘牧师他的先生陈忠贤弟兄，在医院现在面临这样的一个大的征战。我们知道我们要做神做的事的时候，就会有一些的征战拦阻，需要你们的带导，让我们牧者在合一里面能够带领教会继续的经历上帝的恩典。我们一起来起立邀请大家一起站立，我们开口来祷告，我们恳求神施恩赐福在我们当中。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你是我们主，你是我们神，你是我们的供应者，你是我们带领者，你也是在敬拜当中赐下你的心意，也帮助我们能够不断的经历神你的同在。主啊，如果让我们好服侍，就好好的来服侍。我们常常为自己来摆上，但是为神来摆上，却会失所很多。愿你来赦免我们，怜悯我们，让我们可以自由来敬拜。现在天父上帝，谢谢你，你来就是要使人得生命，并且得得更丰盛。你呼召你的门徒要去使万民做你的门徒，要奉父子圣灵的名为他们来施洗。今天有这些年轻人，他们愿意站立在上帝的众人的面前，自己与神立约，求圣灵来坚固他们的信心，也帮助他们能够在生活当中成为这世代年轻人的榜样。谢谢主，也让我们今天在这边聚集敬拜，不是只有领受，我们也能够成为别人祝福，成为一个代祷者，站在破口，在软弱当中，我们彼此来守望，
谢主，透过今天的圣礼点，再次思想我们与神之间的关系。我们要用我们的信心来告白我们的信仰。谢谢主。这时候我们也要同声开口，用使徒信经来告白我们信仰，说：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唯耶和华在他的圣殿中，全地的人都当在他面前肃静静默。神是个灵，所以拜他的必须用心灵和诚实拜他。神是个灵，所以拜他的必须用心灵和诚实拜他。让我们用这一首歌，我们来安静等候神，也思想我们所领受的爱。一生中最大的福分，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侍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一生中最大的福分，一起来。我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侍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多少个黑夜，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是我最大的喜乐满足。腓立比书第3章第8节说：不但如此，我已把万事当作是有损的，因我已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赢得基督。让我们一起再用这首歌，我们来敬拜我们的神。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侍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多少个黑夜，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陪伴着我们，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是我最大的喜乐满足。多少个黑夜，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
是我最大的喜乐满足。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是我最大的喜乐满足。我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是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我们一起来祷告，谢谢主，谢谢你如此的爱我们，认识你是我们一生中最大的福分。谢谢你，让我们也可以来爱你，让我们可以来敬拜你，让我们可以用读经祷告的来跟随你，因为你是我们的主，因为你是我们的王，你是我们的父，因为你是耶和华我们的神，你是耶和华我们的神。我们当要尽心尽力来爱你，我们当要来跟从你，跟随你，做主你的门徒，认识你是我们最大的福分。谢谢主，祷告奉靠主耶稣的名，阿们。请坐。带我进入，让我们这首歌带我们进入神的同在里。万军耶和华，你的居所何等可爱，我羡慕可想你的言语，我心肠肉体向你呼吁。万军耶和华，万军耶和华，你的居所何等可爱，我羡慕可想你的言语，我心肠肉体向你呼吁。带我进入你的同在，我不满足，只停留现在。带我进入你的同在，我心渴慕你永恒的爱。带我进入现在，带我进入你的同在，我心渴慕你永恒的爱。愿你的荣耀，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燃烧每颗爱慕你的心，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充满这地，与我们相遇。愿你的荣耀，愿你的向我们的神来说，从天降向我们神来呼求，燃烧每颗爱慕你的心。向我们的神来呼求说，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充满这地，与我们相遇。带
了现在，带我进入你的同在，我心渴慕你永恒的爱，带我进入你的同在，我不满足，只停留现在，带我进入你的同在，我心渴慕你永恒的爱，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燃烧每个爱慕你的心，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充满这地，与我们相遇。神的荣耀降下来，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燃烧每个爱慕你的心，愿你的荣耀从天降下来，充满这地，与我们相遇，带我进入你的同在，带我进入你的同在，带我进入。在你的宝座前，让我们一起，我们可以将我们的眼睛闭上，让我们来思想我们的神，让我们来欢迎我们的神，荣耀永远，让神所创造的诗歌带领我们与他同在。万国万口万邦，穿着洁白衣裳，我们前来向主歌唱。让我们一起来献上，我们献上全心的赞美，归于至高全能的君王。我们的声音述说你的荣耀，你的慈爱直到永远。我们献上生命的敬拜，渴慕能够更多亲近你，蒙恩的儿女，歌颂你的美好，欢迎你的国度降临这土地。圣灵要临到我们的当中了，打开我们的心，让我们来欢迎圣灵。在你的同在里，我们扬声敬拜，爱慕颂赞，不停息，昔在今在永在，万事尊崇爱戴，唯要属
赞美。我们献上全心的赞美，归于至高全能的君王。我们的声音诉说你的荣耀，你的慈爱直到永远。我们献上生命的敬拜，渴慕能够更多亲近你，蒙恩的儿女，歌颂你的美好，欢迎你的国度降临。哈利路亚！来赞美我们的神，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荣耀都归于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让我们来赞美我们的神，我们一起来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荣耀都归于你。我们献上全心的赞美，归于至高全能的君王。我们的声音诉说你的荣耀，你的慈爱直到永远。我们献上生命的敬拜，渴慕能够更多亲近你，蒙恩的儿女，歌颂你的美好，欢迎你的国度降临这土地。蒙恩的儿女，歌颂你的美好，欢迎你的国度降临这教会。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宣告，我们相信你是造天造地，你是即在、今在、以后永在的神。诸天述说你的荣耀，穹苍传达你如何拯救这个世界的过程跟方法。你透过大自然向我们来启示你的慈爱，你的伟大创造。你也借着耶稣基督向我们启示，彰显你的爱是完全的爱，好让我们今天能够聚集在这里，从罪人到我们成为神你的儿女。不是因为我们多棒，不是因为我们做了好多的好事，而是因出于你的恩典，免得我们自夸。谢谢主，因为你的同在，因为你的牺牲，所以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天父施恩的宝座面前。我们称上帝为阿爸天父，我们能够随时来到你的面前，感谢你，赞美你，向你祈求，向你来哭求。主，谢谢你每一次我们的敬拜，我们巴不得你时时刻刻的同在，你悦纳我们的敬拜，使我们的敬拜是蒙神的喜悦。谢谢主，也透过你自己的话语来
帮助我们明白我们如何走在神恩典的道路。你用你的话语引导我们面对这世上崎岖的道路，如何去胜过，如何到最终我们与主面对面，能够被你接纳，能够被你引导进入到永恒的国度里面。谢谢主，我们将今天早晨的敬拜献上在你的面前，愿你自己来悦纳我们，从施恩宝座赐下你话语的启示，帮助我们。谢谢主，垂听我们同心合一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当中不知道有没有第一次来与我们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好，如果没有，我们要来看今天周报的消息。好因为最近疫情有一些的趋缓所以有一些的放宽，比如说我们在拍照或者是在运动的时候，可以适度的拿下口罩。那主讲的人那可以暂时的脱下口罩所以牧师暂时的脱下口罩我们配合这些的疫情所带来的一些的需要。我们的聚会时间，我们也鼓励线上的弟兄姐妹疫情已经趋缓了，不用怕，来到人间一起来敬拜，不要只是在空中没有互动真的是好像缺少了什么好，我们今天我们在第2场的礼拜当中，我们会举行长老的封立然后执事的设立，有什么不一样长老封立就是跪在这里，然后牧师为他封立成为长老那是终身的那执事不是终身的那他称为设立，就是分别这个职分给你你可以协助牧师长老来治理教会的事务我们今天也有年轻人有陈毅、李奇恩来监信礼他们小时候有受洗今天监信礼葛廷瑞、吴慧璇这对夫妇来信仰告白，还有我们小朋友简于恩来小儿洗礼恭喜他们成为教会的一员我们今天开始会有门徒培训的行动如果不知道怎么传福音，一起来一起来学习。那我们在今天下午2点到4点我们可以报名。如果你受洗过的弟兄姐妹你可以来报名。那我们在下主日我们会邀请前嘉密山长老教会的主任牧师黄连熙牧师我们有一个门徒营欢迎大家来报名那这个很好的机会。那我们的门徒列车还是继续从3月12号的下午2点到4点那一直到晚上的敬拜我们请我们同工来出席参加。那3月19到5月29，我们都是下午2点到4点的课程那愿意要成为门徒的已受洗的弟兄姐妹，我们来报名参加。我们成人牧区在3月11号，我们有社区的鼓舞班我们有成果的发表也结合我们成人牧区这些慕道的朋友进入到教会，我们透过我们的儿童、青年，还有我们的成人牧区一起来守望他们，来与他们建立关系，认识他们我们的松年大学明天开始第1学期开始开课开学，年满50岁以上的兄姐可以报名参加一队有奖励300元。互助社也延到下个主日周日下午1点，在我们教会2楼举办这个社员大会请我们的弟兄姐妹踊跃参加那结束后
不用抽，每个人都会有200元的这个价值的礼券，请我们社员踊跃参加。那今天下午有报名马街来台宣教150周年联合庆典的弟兄姐妹那在12点半在我们的教会门口来参加集合前往台北市的和平篮球场那特别也为他们来祷告了，因为这个也是一个群聚所以我们真的是要为他们来守望来祷告。那邱米志姐妹的先生于学仁弟兄于2月21号蒙主恩召安息主怀，享年91岁，会在礼拜2上午8点在桃园殡仪馆举行入殓告别，还有火化礼拜新骑士会在芦竹的生命园区来举行树葬礼拜愿主来安慰他的遗嘱。又到了要庆祝生日，3月的寿星我们当中有没有弟兄姐妹是3月的生日请你站立起来好吗？3月好，我们来唱生日快乐歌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拍手来祝他们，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生命从你而来，气息从你而来，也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活出影响力。特别奉你名来祝福3月的这些生日的弟兄姐妹，让他们思想常常感恩，恩典从你而来，也思想从父母来的爱的呵护让他们能够随时感恩。主，你给他们有各样的恩赐、才能、福气，我们相信透过这些福气的祝福，要让他们成为他们的亲人，他们所接触的人赐福的管道，赐福他们手所做的能够凡事亨通顺利，身心灵健壮，灵魂体兴盛。这样祷告祝福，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请坐。我们来念今天的金句今天的金句。我按着，来一起来。若是你们以侍奉耶和华为不好，今日就可以选择所要侍奉的，是你们列祖在大河那边所侍奉的神呢？是你们所住这地的亚摩利人的神呢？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约书亚记24章15节再一次，若是你们以侍奉耶和华为不好，今日就可以选择所要侍奉的，是你们列祖在大河那边所侍奉的神呢？是你们所住这地的亚摩利人的神呢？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约书亚记24章15节，我们预备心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我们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不用勉强，我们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我们用这首诗歌来献上我们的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站立，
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臣服主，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者已得刚强，贫穷者已臣服主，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慈爱的阿爸天父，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不管疫情如何，你依然丰丰富富的供给我们的所需，让我们一无所缺。奉主耶稣的名，祝福今天救人的郑立珠长老、林秀玲执事，在服事上有主的带领。今天开始的门徒列车训练，交托在主的手中。未来有更多的门徒带领福音朋友来认识主、亲近主。在疫情期间，因为疫情受到挫折和伤害的弟兄姐妹，也求你让他们的心中仍然充满感恩，让他们学习凡事谢恩。当他们向您献上感恩时，求你帮助他们经历的挫折都能够得到翻转，你丰盛的恩典向他们显现，祝福他们生命在你的面前都能挪去生命中一切的重担，垂听他们的祷告，医治他们的身体，丰富供应他们的所需，也祝福他们的身心灵都兴旺蒙福，让他们的生命能够得着恩典与祝福。回想过往的时日，数算你的恩典，主啊，我们的心是何等的感恩，何等的快乐。从过往走到今日，若不是你的看顾和保护，我们哪有现在的平安与幸福？亲爱的主，我们在这里献上小小的金钱，求主悦纳。我们将奉献按着公义使用在教会的事工上，也求你祝福弟兄姐妹在疫情期间一切平安，依然抱有一颗感恩的心，常做你所喜悦的事。感谢赞美主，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坐下，彼此来祝说：信耶稣使你蒙大福，信耶稣使你蒙大福，请坐。信耶稣使我们蒙最大的是福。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记载在约书亚记。约书亚记我们要看24章、23、24章、24章的14到28节。23章、24章是约书亚他最后的遗言，最后的遗言，他知道他的生命即将结束。他活了几岁？来，再考试一下。110岁，跟你的旁边说啊，那个约书亚活了110岁。他少了摩西几岁？摩西几岁？摩西120假82岁，没拿拐他有拿拐子拿那个拐杖。OK， 好，祝福大家，透过上帝的话语，我们来经历神丰富的恩典。今天我们要来一起读24章14到28节，一起来。现在你们要敬畏耶和华，诚心诚意侍奉他，除掉你们列祖在大河那边和在埃及侍奉的神明，侍奉耶和华。若你们认为侍奉耶和华不好，今日就可以选择所要侍奉的，是你们列祖在大河那边所侍奉的神明，或是你们所住这地亚摩利人的神明呢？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百姓回答说：
我们绝不离弃耶和华去侍奉别神，因为耶和华我们的上帝曾领我们和我们的祖宗从埃及地为奴之家出来，在我们眼前行了那些大神迹，并在我们所行的一切路上和所经过的各民族中保护了我们。耶和华又把各民族和住此地的亚摩利人都从我们面前赶出去，所以我们必不侍奉耶和华，因为他是我们的上帝。约书亚对百姓说：你们不能侍奉耶和华，因为他是神圣的上帝，是祭邪的。上帝必不赦免你们的过犯罪恶。你们若离弃耶和华去侍奉外邦的神明，耶和华在降福之后，必转而降祸给你们，把你们灭绝。百姓对约书亚说：不，我们要侍奉耶和华。约书亚对百姓说：你们选择耶和华要侍奉他，你们自己作证吧。他们说：我们愿意作证。现在你们要除掉你们中间外邦的神明，专心归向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百姓对约书亚说：我们必侍奉耶和华我们的上帝，听从他的话。那日，约书亚就与百姓立约，在世界为他们制定律例典章。约书亚把这些话写在上帝的律法书上，又拿一块大石头立在橡树下耶和华圣所的旁边。约书亚对众百姓说：看啊，这石头可以向我们做见证，因为他听见了耶和华所吩咐我们一切话。这石头将向你们做见证，免得你们背叛你们的上帝。于是约书亚解散百姓，各自回到自己的地业去了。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透过你的话来帮助我们寻求得福的人生，也能够有好的选择让主你的恩典与我们同在、常在、永远都在。愿你来赐福开我们的心窍，明白你的真理，照这样去行，能够让圣经所宣告的、所应许的都进入到我们的生命当中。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在你的一生当中有没有一些的选择买东西、买房子特别是选择你的另外一半，我想你都会很慎重的考虑。那至于我们在选择我们的信仰的时候，如果我们当中有第一代的，对不对？品贤第一代我们当中第一代的信徒举手一下来，也不少那当初请放下当初你在选择传统的信仰，或者是这样的信仰，我不知道你内心有什么样的一个抉择挑战。在过去我们谈到说，在生命当中有一些的挑战上帝透过约书亚来告诉这些的百姓，他们面对他们的生命的过程当中有好多这一些的征战这一些挑战。那一路走来，我们都看到上帝如何与他们同在。那今天透过约书亚他最后的遗言所以我们看到约书亚他先召集这些领袖官长来好好的透过语重心长来信仰告白，告诉他们要这样做。他没有强迫他们，但是他告诉他们说，你的选择会关乎到你的未来24章就把全部的人都叫到他的面前来，再次的叮咛，好像摩西的影子又出现，对不对？我再一次告诉你们，他要死之前再一次告诉你们。所以我们看生命记的时候是怎样，我再一次告诉你们，就是重生重生上帝的律法、上帝的诫命。如果你们这样做，我常常用
申命记28章来祝福提醒这些要面谈要受洗的弟兄姐妹。28章申命记28章，摩西怎么样再一次的告诉他们，如果你们就是谨守遵行上帝的话语，以下的福就要跟随你啊，出入平安等等这一些哦，你所做的都要凡事亨通顺利。所以我都会祝福让他们回去说，这申命记28章1到14节是蒙福。如果15节后面是怎么样？如果你不照这样做，这个祸患就会临到你。好像今天我们看到了约书亚，他在提醒哦，他在提醒这些官长、领袖们、百姓哦，也是这样哦。前面就如果你们怎样要蒙福；如果你们不选择错误的，你们就会怎样遭受这一些的祸患哦。祸福透过这些的记号，什么记号？等一下我们来看，来提醒我们有没有好好的选择。最近我们很关注乌克兰的局势了哈。那我们看到这个英国的《每日邮报》它引用英国的《泰晤士报》它的一些的消息，就是说普丁下令这个布丁下令要透过这个瓦格纳，就是佣兵这个暗杀集团。派出这一些暗杀集团要去暗杀泽伦斯基，就是乌克兰的总统，还有他大概23名左右的这些重要的官员。最近我们也看到新闻报道说，泽伦斯基他在公开说怎样，我已经被暗杀几次没有成功，3次对不对？这1、2天的新闻才在报道那我们就看到说为了派出这些的瓦格纳暗杀的这个佣兵集团，就是要斩首这个泽伦斯基，然后呢能够顺利的拿下乌克兰。但是我们知道这个报道一出来，他也公开的说，有啊，他们暗杀我，我是他们头号的目标，对不对？但是我没有害怕，我选择跟这块土地跟人民站在一起，所以这样的一个威吓或者是暗杀行动，并没有让泽伦斯基他就惊吓他选择什么？他选择留在那个地方，所以也因为他选择留下来，本来好像什么孤立无援，现在全世界的资源都要进入到他们当中，连我们台湾已经捐献了超过多少？你们都没有关注，2亿以上了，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世界各地的这一些的资源就开始进入到乌克兰。美国总统拜登他就提醒说你要赶快撤离啊。那泽伦斯基说什么？我需要不是撤离，我需要的是弹药我不要搭便车啦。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这是泽伦斯基他的选择。但是另外我们来看这个面对国际这样的一个制裁的普丁，他就下令做了什么事？就是说让他们的核威慑力量什么叫核威慑就是透过这些的核子弹来威吓你。他命令下令说，这一些的核子弹的设施要预备好就战斗位置然后他准备就是如果一个人那个精神失去了正常你知道他都不管你了，那个按钮一按下去，我们看到不是只有关乎欧洲的事也关乎我们，是不是第3次世界大战或者是毁灭性的战争会临到我们当中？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他选择最后的选择可能会动用什么核威慑这些核武的这些的力量。那一旦他如果选择这一个，就会带来毁灭性的结果。好的选择会带来繁荣，但是错误的选择、不好的选择就会带来毁灭性的未来。我们也看到，他就提醒就下令他的外交部长，他外交部长拉夫罗夫也警告
如果你们再这样继续制裁，可能他们就会动用这样的武力啊，造成啊不可收拾的这个后果。我们知道刚才所看到的这一段的经文，约书亚他最后也是提醒这些百姓，你们要做什么样的选择？泽伦斯基有他的选择，普丁有他的选择，约书亚他选择说，至于我和我家，我们怎样？你家有没有放这牌匾呢？很多的家庭他会放这个牌匾，因为什么？因为教会送的嘛，所以他就挂起来哈。我记得我家之前也是有一块哈，然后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这是约书亚他自我的信仰告白，不是吗？今天会前祷告，我用使徒信经让大家再一次来信仰告白，好像好久没有念这个哈，但是不要只是轮于念，而是我从心里面来信仰告白，就好像今天我们要来信仰告白一样啊，诚意哦，他要坚信，所以等一下第二场牧师会问呢，你要信上帝作为你的天父，耶稣基督作为你的救主，圣灵作为你的保惠师，你愿不愿意？不是只有问这些人，再一次的提醒我们了。耶稣也是再一次的提醒他们：你愿不愿意？你选择的是什么？今天你被呼召成为长子，你愿不愿意付上代价？愿不愿意来选择侍奉？侍奉后面有很大的一个挑战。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约书亚他在人生最后的一个年日，110岁。他语重心长，他告白他自己的信仰，他也对这些的百姓来呼召，甚至提醒，说严重一点说警告，因为他看得很多，所以我们看到他要有好的这样的一个选择，要来认识这位主动立约的真神，他如何在过去、现在甚至未来，他要怎么样带领你。关键的选择是影响到你们日后，所以我们读完了约书亚记24章之后，我们接下来要读什么？知道吗，弟兄姐妹？啊？好像很小声哦，很确定一定士师记哦，士师记不是士师记哦，士师记，来跟你旁边说，我们接下来要读士师记。这是连续剧，你知道吗？因为约书亚讲完之后提醒他们，然后24章最后，如果你有听迦南之声，或者是我们有过去有这样读的时候，我们就会了解说，在约书亚还有这一老一辈的人都在的时候，意思就是说，你有虔诚的信仰的敬畏上帝的父母，或者你的祖父母都健在的时候，可能这个对你来讲哦。如果你没有来教会，会怎样？有没有很严格？会骂，甚至会说逼迫吗？所以我告诉这些年轻人说：你这一次要来坚信是自己的意思，还是被迫来的？哈，我常常会提醒他们：是你自己愿意吗？还是有家人的这样的压力？想一下。过去你信主的时候，是因为压力，还是因为你自动愿意来宣告？所以在这边我们来看到，你自己的选择关乎你未来的命运。关键的选择是什么？约书亚提醒他们，从摩西一直到他，一直在语重心长，在重申拜偶像、拜偶像、拜偶像，是让你祸患无穷的一个影响力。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从摩西在出埃及记20章，在西乃山上，他在那边40昼夜、40天的当中，他领受了上帝10诫，对不对？很多家庭特别是过去的这些信仰的家庭，他们会在他们的大厅，然后
挂着一个牌匾，就是上帝十诫。这上帝十诫第一诫跟第二诫提醒我们什么？还记得吗？除了我以外，不可有别的神，这是第一个。然后不可怎样？拜偶像，因为这个拜偶像会带来什么样的祸患，什么样的后果？从自己，然后后面说什么？自父及子，直到几代？3、4代。所以意思就是说，拜偶像，你会让你的祸患一直延续到3、4代以上，这样的一个后果。所以约书亚他知道这样的一个严重的后果，所以他就提醒这些的百姓。所以我们看到24章说，这一代的人，包括约书亚还在的时候，他们都怎样选择侍奉上主？但是我们看士师记的就不一样了。这一代的人信仰纯正，或者是他们敬畏上帝的这一些的长辈离开人世之后呢，变了样。我问了很多的年长者，很多年长者他们最担忧的就是：哎呀，当我蒙主恩召之后，我的后代子孙会不会继续持守这样的信仰？就会很担忧，你知道吗？好，所以我们看到约书亚也是一样，语重心长。他先告白自己的信仰，然后提醒他们：如果你们选择拜偶像，就祸患无穷。我们一起来读来。你们若离弃耶和华，去侍奉外邦的神明，耶和华在降福之后，必转而降祸给你们，把你们灭绝。他们现在是在福中，是吧？但是这个福会不会从他们的身边溜走？关键就是在于他们有没有好好的选择。所以他们如果选择离弃上主，永生无望，就他们不会再得到上帝的帮助。我们从他们怎样去数算上帝的恩典？上次我们有带大家来数算，从这新一代过约旦河，然后呢，他们如何在面对征战、散步、喊这个几个声音就城墙倒塌，一直到面对这些敌人的联军，上帝如何用无人机、导弹。对不对？无人机是什么？那个年轻人就牧师，无人机是什么？上帝有派无人机去攻打这些亚摩利人吗？那个虎头蜂算不算？虎头蜂算吗？无人机啊，对不对？让他们就是慌乱，然后逃走，然后呢又派什么冰雹嘛，对不对？这个很准哦，就是导弹哦，专打敌人。都不打以色列人，那是不是很精准？比现在他们用的巡弋飞弹或者是这些的飞弹都还精准。所以我们看到，如果你们离弃上主，然后这些保护、这些的战力就会从你们当中挪去，然后你们就会怎样？从这个应许之地被灭亡。到了新约，我们看约书亚，其实我们在回顾一下约书亚的名字的意思是怎么样？上帝拯救，所以我们再看上帝拯救记，对不对？那耶稣的名字的意义呢？是什么？跟你的旁边说，上帝拯救。所以约书亚跟耶稣的名字的意义是一样的，这样明白吗？所以我跟这些年轻人说，喂，你懂得圣经，然后再写什么，哪几卷，跟我面谈，我第一个都会再问他们：你信主那么久，或是你来教会那么久，这本圣经里面到底旧约几卷，新约几卷？如果有慕道友问你，你可不可以回答他？弟兄姐妹，可不可以？这些年轻人愣了一下，牧师，我忘记了。我说，我告诉你一个永生难忘的计划好吗？39多少？加起来多少？他说56。
啊，39加27， 66，所以旧约39卷，新约27卷，加起来整本正典新旧约的圣经66卷，这样好不好记？从生命的起源一直到什么？人何去何从？人的未来，创世纪，然后有拯救的过程。所以整本圣经的中心信息是什么？316。他说牧师，你给我什么密码吗？316是什么？来，约翰福音3章16节，这个就是整本圣经里面很重要的中心信息。上帝爱，然后呢，透过耶稣拯救，让我们有未来。所以把我们带到什么？启示录，看到我们有未来的盼望。好，我们来念一下，来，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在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我们可以靠着得救。所以我们在选择信仰的时候，好好的选择，因为如果选择错误，别无拯救。这就是在提醒我们，今天你在这边，你拣选了这位上主，所以你才有未来。所以耶稣亚在提醒他们，用这个石头堆叠在那边，就历史来做一个证据。我们这一代会过去，但是可能留下来这些的证据会向你们说话。这个就好像一个不会说话的审判官一样。当我们看到石碑，当我们看到这些碑文，我们就知道说在这里发生什么事，对不对？好，所以我们第一代的信徒我们用台语来会比较传神一代清，就是你很清楚你的信仰，明白你今天选择了这个信仰。二代呢？二代明呢？你更清楚，因为有第一代的这些父母亲能够教导你、带领你来到教会，明白这样的信仰。过来三代呢？三代都不明了。所以我问了很多这些要面谈的基本的问题，忘记了，没有很清楚。我说牧师不会骂你们，我再次提醒你们，牧师用这样的很重点是让你们来记他们就说牧师我记住了，永生难忘这样好，如果我没有宗教教育的教导，没有把他带到儿童牧区，没有把他带到青年牧区，可能他到成人牧区的时候，他的信仰还是怎样不明啦。四代咧，你请我无用啦。教了好多，所以我们成为教友，怎样？有教才有，没教就不来了，对不对？哎呀，牧师都要人家打电话一下才来，对不对？这个叫教友。我们要成为什么？会友，成为门徒，不是教友弟兄姐妹，5代呢？5代的公妈摸出经了，你知道吗？就离开这样的信仰。我们看到以色列人也是这样所以耶稣亚才会叫他们12支派，然后历史为记，要提醒他们你家里有没有一个，比如说至于我和我家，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听头有没有挂的十诫，在提醒我们祖宗的信仰？过年回去我的岳父还在搁在溜了，讲了过去祖先如何信耶稣查某祖要去做礼拜，查甫祖就怎样预备要修理他，然后在路上拿着棍子就埋伏在那边，蹲在那边。等他过去，要把他的脚打断，这样。这查某祖经过了做礼拜，然后回来了，看他怎么还蹲在那边。回家了，他还没有发现，很奇妙对不对？因为这样信仰让他们的家族能够信主他都出入了奇怪呢，我有看到他，他没有看到我们，多么奇妙的事！所以。那时候他们对他们的信仰是很清楚、很明白、很坚信。但是再过来这几代，牧师娘的阿嬷生了12个，
6男6女。我记得过去几年每一次的过年，就会有一个家族的礼拜，大部分都会请我做主礼就会介绍，哇，就是100多人以上哦。但现在很多的都是嫁未信的，然后也离开了信仰，真的是如果这些阿祖在的话，我觉得他会像什么约书亚一样很难过。今天我们会不会再次的坚信我们的信仰？今天坚信，但是我们下一代呢？所以一定要有好的信仰的传承。我们一起来念来。约书亚在世的日子和他死了以后，那些知道耶和华为以色列所做的一切事的长老还在世的时候，以色列人侍奉耶和华。告诉我们，他们在这些信仰在。如果他们不在了，我们继续看下去4世纪你就知道了哦。好，这样的一个提醒，在你的家庭有没有什么样的信仰的象征，在提醒你是你自己的好行为、好见证，或者是有家族性的一个见证的故事？那我们不要只停留在家族性这些阿公阿祖的这一些的信仰见证。我相信，如果是你有好的生命的见证，会影响到你的下一代。所以我们看到敬畏上帝的，他施恩给他1000代。但是我们看到，如果离弃上帝他们面对的这些的祸福的选择，可能选择离弃上帝，就有祸患延到3、4代以上。所以你可不可以有好的选择？今天你是第一代，你有好的选择，你可不可以帮助有这样的一个提醒？就好像约书亚在提醒这一些的百姓一样，这些官长们，等他不在了，这个信仰是不是能够传承下去？所以要让他们认识，这位上帝是主动与他们立约。从摩西一直到约书亚，我们看到从约书亚在做奴隶的时候，上帝在何烈山他怎么样跟以色列人来立约？那透过这样的立约，我们看到到了24章他在事件，他在面对基利心山、以巴路山，他在宣告什么？上帝的赐福，还有如果离弃这信仰，有什么咒诅会带来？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约书亚他语重心长，就在提醒我们，这位上帝是主动爱我们，与我们立约，就好像耶稣基督一样，他为我们来付上代价。所以约书亚述说这样救恩历史，然后呢，我们看到除掉这个偶像，是我们得到这个福气很重要的一个就排除障碍，然后让我们不要离弃上帝，就是刚才我们所讲的这样的一个挑战。那约书亚他宣告上帝如何在他的生命当中，他如何有这样的一个经历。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在讲生命见证，今天我们的门徒的列车也会提到说，如何做荣耀的见证，怎么样在你的生命当中有美好的见证。见证是很大的影响力你讲了一篇道，牧师讲了一篇道，如果我们没有生命的见证，可能没有那个影响力。所以得福的主要障碍就是离弃上帝去拜偶像，所以他要他们当中选择，你要除掉，或者是你继续侍奉，这关乎你的未来。好，所以谨守律法遵行律法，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提醒。这个张汉云姐妹，她从不信主的当中，她从年轻时候因为传统的家族信仰，然后呢，她就在那种信仰当中来拜拜。那我们看到她在她的过程当中她甚至到山上去短暂的修行，然后来敬拜她所敬拜的神明。在青少年的期间，他因为他的父母常常搬家异动，所以他的他的这样人生是常常在变动的当中缺乏安全感，以至于他就会四处去寻求这些偶像来拜拜，然后上山拜，然后紫微斗数啦、姓名学等等，他就是一直在寻找这一些那最后一次他算命的经验，就是透过这个算命师傅告诉他说，
我告诉你，你上辈子做了很多坏事，所以你是一个欠债的人。那这辈子你活就是为了要还债哦。那用一辈子来还你过去所做坏事的债。那这个张汉云就一听，那我心想，我过去所拜的都是徒劳无功吗？我这样虔诚上山修行，然后就是行善积德，但是到头来一场空。他在思想有没有还有我没拜过的这位神？后来他转向耶稣来寻求来祷告，很奇妙的他意识到自己的罪人。当他这样的一个承认他的罪，然后悔改，他也看到以前的一个节目叫700俱乐部，有没有听过？有了哈。透过这样牧师的祷告，有一次主持人就祷告，邀请他们一起来祷告。他说他跟着祷告的时候，竟然在那一次的祷告当中，上帝医治了他的甲状腺亢进，所以他真的是赞叹这位神，他还没有信主嘞，但是他愿意承认他是罪人，然后祷告的时候，竟然上帝就透过这些超时空的祷告，然后呢医治了他的甲状腺亢进，所以后来他成为一位传道人，成为牧师。他也带领了他的父母来信主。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一个人就好像牧师一样，从那个传统的信仰家庭、拜拜的家庭，今天我可以站在这里，真是上帝的恩典。今天你可以在这里，是不是上帝的恩典？上帝的恩典。可能你是3代4代，但是我们恳求神，不要让我们第3代成为什么步步不赢，4代你请我不赢，5代呢？哎呀，敬拜别神，拜公妈，拜其他的。最后我们要来看，我们是不是可以选择正确的，选择你的侍奉，还是选择说牧师这个不要排我，那个不要排我那个崇拜部这个不要排，那个不要排。你今天被拣选了，你愿不愿意付上代价？约书亚他被拣选，所以他就宣告他愿意，必定他就要这样做。我们一起来念来，我们绝不离弃耶和华去侍奉别神，我们要侍奉耶和华，我们必侍奉耶和华我们的上帝，听从他。这是约书亚3次问这些的百姓你们可以选择他好像语带一些的恐吓如果你们选择们可以，但是祸患无穷。你们如果选择去拜偶像，你们会从这个地上被怎样除灭？牧师也提醒对不对？但是不是恐吓你们，因为这是圣经所讲的。那有很多信仰前辈所经历的，所以最后他还活着的时候，这些百姓选择侍奉上帝，他们亲自在宣告信仰告白。我们绝不离弃，我们要侍奉，我们必侍奉这位上帝。要坚持信心的秘诀就是什么？听从上帝的话。所以我们要读经，为什么要读圣经？提醒我们每一天的迦南之声，你知道我们都要花很多的时间，一个牧者10集。我们都要被催逼，然后我们在准备的时候，神你要我们说什么？因为又回来，又重生。每一次轮到牧师的时候，1到4章，5到8，我说上帝这讲过了，要再讲什么？就有一个提醒启示，从不同样的角度来看。弟兄姐妹，上帝的话真的是很丰富，让你不同的时间地点，你有不同的领受。好，最后我们要来看，就是说这边在提醒我们，你信这位为你征战、保守看顾、给你永恒生命的主吗？今天的誓约就是这样，我信。你在宣告的时候，是天上灵界都在听，你信？
你信完之后有没有选择？有没有愿意走？我选，约书亚选，我们必定侍奉耶和华。对你来讲，你是不是必定侍奉耶稣基督？这个在誓约里面都会提到。当我们说我愿意的时候，你知道吗？灵界也在看。当你不这样做的时候，他会笑你。你当天站在这里誓约的时候，是誓约什么东西啊？你在被拣选成为长老执事的时候，你在誓约的时候，你在誓约什么东西啊？求神来提醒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回应我们的主。最大的福分是什么？是侍奉主。我们一起站立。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侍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是我最大的喜乐满足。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是我最大的喜乐满足。弟兄姐妹，请坐。奉主的名，欢迎凡属他教会的陪唱会员一起来领受主的圣餐。主耶稣曾说过恩典的话，在马太福音11章28节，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愿主的恩典与你们同在。亲爱的弟兄姐妹，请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这是照保罗所说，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所领受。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有拿起饼来祷告祝谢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吃完之后也拿起杯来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要纪念我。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表明主的复活，表明主要赐给你有永恒的生命。当主耶稣被卖那一夜，有拿起饼来感谢，我们也一样同心来感谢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遵照你的话语命令，透过饼跟杯来纪念主你所赐下的恩典、慈爱、永恒的生命。愿你分别为圣，借着这边来提醒我们，我们被拣选成为天父上帝的儿女，我们被拣选成为服侍的同工。再次提醒我们遵行你的重生的命令，然后提醒我们能够持守这样的福分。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请长老来服侍。
主耶稣说，这个饼是代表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是为了要来纪念我。弟兄姐妹，如果你还没有受洗，你还没有坚信你，请你暂时不拿。你预备你的心来报名受洗，接受耶稣成为你生命的主。当你信主了之后，这个饼跟杯就象征耶稣基督为你救赎，所以这个饼跟杯对你才有属灵的意义。我们拿到饼跟杯，我们自己祷告，求主再次的透过这饼跟杯提醒我们，好好的谨守遵行上帝的话语，不偏左右，让上帝的福分没有从我们生命当中离开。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主耶稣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要表明我的死，表明我从死里复活，表明我们有与永生有份。不知道我们还有没有陪餐会员还没有拿到饼跟杯？这是基督的身体，为你们舍的。这杯是以基督的血所立的新约。我们每逢吃喝这饼跟杯的时候，用感恩的心来献上，一起来领受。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主的复活，只等到他再来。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与大家同在。我们一起站立，我们用这首诗歌再一次来回应信耶稣是我们最大的福分。我一生中最大的福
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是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使我最大的喜乐满足。多少个黑夜，多少个困难，都是耶稣你爱心是陪伴，献上一切爱慕跟随耶稣，使我最大的喜乐满足。一起来祷告。主，多少个黑夜，多少个软弱，多少个跌倒，多少个困境，你都没有离开我们，你都陪伴我们，帮助我们面对，帮助我们征战。即使是我们的信心软弱，几乎要离弃你的时候，主，你永远不失约。你知道我们能够忍受多少。主，求你再次用你的话语来帮助我们，激励我们，能够持守这样的一个信仰，帮助我们在面对困境的时候，你如何鼓励约书亚刚强壮胆，不要惧怕。在我们面对我们人生的挑战的时候，主，你的话语也在向我们来讲话。主，你也提醒我们，我们做好上好的选择，关乎我们未来。愿耶稣基督的救恩能够透过我们，能够传扬到我们在生活当中周遭所接触的人。愿主耶稣基督，你在十字架上牺牲流出宝血，胜过黑暗权势，给我们永恒生命的权柄赐给我们，也让我们能够奉主的名来祝福更多人同得福音的好处。天父上帝，我们知道你继续用你的慈爱，你的信实来引导我们走你所为我们预备恩典的道路。愿主圣灵时时来提醒我们，让我们谨守遵行你的话语，你所说你所应许的福就会临到我们当中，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我一生中最大的福分就是认识耶稣，一生都是奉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感谢主丰盛无尽的恩典，使我能一生都赞美你。弟兄姐妹，我们今天的聚会到这边，彼此来祝福，愿上帝的平安赐福与你们同在，请坐。